牽引許多的掛念，一兩點、3點、8點已厭在人面，漸漸追憶起昨天，飄過這一張笑臉，風雨聲、哭聲、笑聲與散去重現。仍舊失縮的兩肩，難負心中的掛念。千百天，今天、昨天，這歲月難辨。踏着風中小雨點，粉碎幾多的片段。一再想，痴想妄想，我再度懷念。寂靜街中飄雨煙，望見他風中再現，這暗影沾染背影，似昨